800，那不是宰你的吗？哎呀，800就800吧，你别给我弄坏了。不会，你看，哎，这不就掉了吗？哎，还真是哎，你不说我还以为这俩是长一块儿的呢。来，你看这个新镜片呢，在网上也就20来块钱一个，而且安装起来呢也特别简单。把这个新镜片的底座对准这儿，往里面轻轻的一压，听到嘎嘣一声，这就换好了。哦啊，这么简单呢？对啊，有些东西呢根本就不用去店里，自己换又快又省钱。就比如说这个雨刮器刮不干净剥裂了呢，咱们只要摁住这个小黑点，往上轻轻的一拔，就能把这个旧的雨刮片给它取下来。然后呢，去网上花10来块钱买一副新的雨刮片，给它拆下去，这就换好了，玻璃啊也能刮得干干净净的。然后呢，就是摁钥匙，如果打不开车门，咱们呢只要顺着钥匙的缝隙轻轻的一划，就能取下里面旧的纽扣电池。接着啊，咱们去便利店花2块钱买一个相同型号的，给它塞进去，把盖儿给它扣好，这样车门呢就可以顺利的打开啦。如果咱们开车的时候呢，突然挂不进去档了，也千万不要着急叫拖车，咱们只要扒开这个防尘套，就能看到啊，里面呢有一个黄色的小按钮，然后呢随便找个东西往下轻轻的一压，这样不踩刹车啊也能够挂进档。还有开空调的时候呢，风量特别小，而且还很臭。其实呢，咱们只要打开手套箱，按住上面这个卡子，往下轻轻的一压，就能把这个手套箱给拿下来。接着啊，把这个小盖板给它取下来，就能抽出里面旧的空调滤芯。你看这么脏，能不臭吗？然后啊，去网上花10几块钱买一个相同型号的，给它塞进去，再把这个盖板给它扣上，这问题啊就能解决。最后，机盖高低不平，缝隙大，咱们呢只要在机舱盖的背面找到这2个橡胶墩儿，逆时针给它拧紧，这个也给它拧紧，然后你看这缝隙是不是就变小了？哦，怎么样？你学会了吗？我是聪哥，关注我，主页还有1000个汽车知识。